Hello Hello， 胖妮儿来喽！继续跟胖妮聊剧看人生，订阅胖妮，更新不迷路。如果以头脑为维度，给《甄嬛传》里的后妃们排名，曹琴墨在胖妮的心里能排前3。她的聪明程度，就连甄嬛、端妃都心悦诚服。端妃曾这样评价她：曹琴墨是比华妃更难缠的人，此人心机颇深。甄嬛也曾说曹琴墨九曲心肠，是个极聪明的人。可是就这样一个人，本来背叛华妃，倒戈甄嬛后获得了晋升，也算有了依报，但他却又急功近利，惹得皇帝太后恼怒忌惮，并最终栽在了别人的算计之中。曹琴墨最后阶段的一系列操作，有一种说法是强行降职。这种反常的行径和忽然糊涂的头脑，确实看似不符合他的人设，以至于很长一段时间内，我也觉得是为了凸显甄嬛的主角光环以及推动剧情发展，所以简单粗暴地写死了他。可最近反复琢磨这段，胖妮忽然明白，曹琴墨的下线表面看突兀，实则顺理成章。他的死其实之前已经有了无数伏笔，而这些伏笔全都来自他自己。某种意义来说，曹琴墨是自己选择了死亡。曹琴墨的特点十分明显，聪明狡诈，却又太过清醒冷血。除了对女儿温宜是倾尽所有的爱，在曹琴墨的身上你很难看到感情的影子。他不爱皇帝，不喜华妃，与丽嫔等同阵营的盟友也是表面做样子，心底里后宫没有一个人是他真正关心牵挂交好的。虽说后宫中谈感情就是傻，但在其他人身上多多少少可以看到一些人情味儿。皇后、华妃、甄嬛、端妃对皇帝有爱，甄嬛和眉庄、甄嬛与纯儿，这些友情、扶持、关心也是真切的。再浅一点，哪怕静妃这样明哲保身的人，在看到眉庄禁足、甄嬛失宠后，也会心疼的落泪。可只有曹琴墨如同铁石一般，不去爱，也不相信爱。谨小慎微，保持警惕是好，可太过小心，太过提防，太过理智，就会让人觉得冷酷无情。聪明是他的优点，也是曹琴墨最致命的缺点。甚至他的死都是因为太过理性。我们可以回想曹琴墨几次触犯皇帝，第一次是在皇帝面前要温宜，他拿万历帝作比，说自己的妃子如果不惜孩子的安危和痛苦来争宠，那一定会杀了他。这等于在告诉皇帝，自己对华妃恨之入骨，如果可以，想要了他的性命。因为在他的心中，只有对错，没有情感的权衡。可皇帝却不这么想，他与华妃毕竟多年的夫妻，有情爱，有恩义，有牵绊。听到曹琴墨如此狠辣，不免心寒，对其开始提防。第二次是曹琴墨在年家倒台后，当众揭发举荐华妃。虽说这么做帮了皇帝的忙，但不可避免的，这也让曹琴墨坐实了背主忘恩的名头。第三次是在年世兰和瓜尔佳氏发生举语后，当众谏言让皇帝处死年氏。他被利益冲昏了头脑，再次戳中了皇帝的软肋。就算华妃错的再多，有了欢宜香的算计，皇帝始终心有愧疚，对其有些不忍。但曹琴墨却偏偏要赶尽杀绝。果然，这一句话彻底惹恼了皇上。而那句你倒是够聪明，也够狠心，一针见血的点出了曹琴墨走向灭亡的根源。而在和甄嬛联盟后，曹琴墨的一句话也让人想来顿觉寒意。获封以后，曹琴墨说，我只有温宜一个女儿，温宜也只有我一个额娘。偌大的皇宫，就我们母女2人相依为命。一旁的宫女宽慰道，好歹还有管嫔娘娘呢。曹琴墨却并不买账，华妃不可靠，管嫔更不可靠。利聚而来，利尽而散，他日管嫔若要阻我封妃之路，我照样不会手软。若从这个角度看，曹琴墨的死更多的变成了一种自作自受。在他的眼里，算计筹谋大过一切，不论是选择谁，于他而言都是纯粹的利弊得失，在寒暄热闹也是装出来的。当有一天自己的路被妨碍，即便之前有过再多交情，他也会冷心冷情，眼都不眨地挥下屠刀。所以即便甄嬛和他联盟，
也不会真对他多好。而且最后临死之时，偌大的皇宫里，众人除了感慨生死无常，没有一个人对他表示哀叹和同情。从这个结局来说，曹琴墨又和皇帝在某些方面很像。为了权力，皇帝可以亲手断送自己的孩子，杀了自己的女人，逼死自己的母亲。为了地位，曹琴墨可以害死自己的救主，并且将枪口对准每一个人。殊不知，皇帝敢如此，是因为处在权力顶端，哪怕狠辣、无情，被人恨透，也显会被动摇。但曹琴墨如同一汪浮在紫禁城脚下的水，如镜子般照出了皇帝内心最阴暗、最不堪的一面，所以当他一样清醒时，便会为皇帝不容。皇帝聪明，可不喜欢别人和他一样聪明。他狠辣，却又期待别人对他有情。可曹琴墨偏偏拨动了他所有的敏感。前期因为躲在华妃身后，曹琴墨的锋锐就算再耀眼，也被遮了一层纸。等华妃不在了，他便再也藏不住。曹琴墨的一生，想来的确无比唏嘘。他因聪明生下了女儿，获得了庇佑；他因无情看清了后宫的种种险恶，一步一步走得透彻而又精准。可也因太聪明，他离人间的悲欢离合太远。因为太无情，他激活了帝王家最阴冷的一面，最终在无知无觉中闭上了双眼。一个陌生女人的来信中有这样一句话：我闯入自己的命运，如同跌进万丈深渊。曹琴墨的一生正是如此。好了，本期的影片就到这里。喜欢胖妮，辛苦给影片点赞，订阅胖妮，下期更精彩。